过去也是有找其他的老师在学，但是就是是有一些成绩啦，但是就是一直没有突破。然后到后来就是改用订阅制之后呢，就不但没有突破，反而就是一路下滑。就是那时候跌到就是一个月大概收入大概就是2万左右的台币，然后呢再加上缴那个一些平台的费用啊，然后那个房租啊什么的各种开销之后，就入不敷出。那时候每一天就是觉得只要一天大概就是吃个1餐吧，然后呢就是去 Seven 啊买个套餐，然后就觉得哇今天这样子应该是有吃饱这样子，所以呢那时候就是很苦啦。然后呢我记得在今年5月的时候母亲节嘛，然后呢我哥呢就传一个讯息给我说，母亲节到了，记得那个因为疫情不能回家嘛，就记得汇款就是给妈。然后我就说好，但是我没有钱汇了，所以呢我就是很难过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那个心情是很对，所以后来就是很不知道怎么办。那也就是在那时候也是看到了小船的这个 webinar， 原本我是去他 IG 就是看，因为我很喜欢看猫，然后小船的限动都会就是有猫，然后我就去点，然后他也会穿插他的猫跟他的那个课程嘛，然后他就有其中讲到他就是有一个直播的这个 webinar， 然后我就去想说好，我去看一下，因为我想说小船也有做这个自由者联盟这个订阅制，然后我想说他到底怎么可以这么成功，一千多个，结果进去的时候小船是说他也要开始教大家怎么制作线上课程，然后我就想说哇那这样不是更好吗？我就来去咨询一下，然后呢也就是因为搭上这一个车吧，然后就是最后就报名了。我在报名的当下其实也是有很多内心的挣扎，因为我以前也报过课，其实我报过一个最贵的课是$3600的啦，对，所以我那时候就是在想说会不会是一样啊，还是什么的。然后其实我在这1年当中一直听到就是网络上面的声音，就是说你要做线上课程，就是非常强调定位的重要性。那我也知道说定位很重要，可是我在这1年来，我为什么成绩一直下滑，就是因为我忽略掉小船在一开始 S 的课程，就像刚刚小船特别强调 S 的课程的里面的市场调查，那里面我觉得一个对我来说特别最重要的就是黄金用户调查表，因为我在这1年当中呢，我都是一直在 focus 在定位，说我要怎么定位，然后都是用自己的脑袋去想的，而不是去顺着市场的他们的需求来去定的。所以呢，当我那时候成绩一直下滑的时候，我就在想是不是我给的不够多，我是不是做了什么不对的事情，然后我就拼命的自己在绞尽脑汁空想，对，那感觉就好像是自己一个人在下棋一样，明白，知道吗？明白。对，就是很没有什么成绩，然后呢也没有效。然后后来我就是看到小川这个黄金用户调查表，那时候我就是把那100多位的那个之前有咨询过的人，我就去拿他们的资料表来看，然后我看了之后，我才知道啊，原来他们的问题真正的是这一个，而不是我拼命想的这种定位。然后我就是顺着我的这个听到的这些声音，再去做1对1的咨询跟通话。我就发现到就是哦，这个成交就真的简单了蛮多。那其实我也是有按照小船的那些问题去问这样子，我就觉得哦，真的是轻松蛮多。所以我个人觉得，如果说今天特别是新手的话，我真的觉得就是那个 S 的那个阶段真的不能省，因为其实后面的阶段有的我也其实也都有做，甚至也是做了蛮多，但是就是 S 的那个用户调查那一个，我没有这1年当中我没有特别的去做，所以呢就变成特别的卡，所以我认为这一个是最重要的阶段，而且我发现到他们跟我讲的时候，我会刻意把他们的故事把它记下来，然后记下来之后呢，它可以让我变成是我的后续的 email 跟后续的 YouTube 的影片。我发现这个就真的会有蛮多那个情感跟故事在里面，因为我其实跟那个 Eason 也是有一个很大的共通的缺点，就是我的频道大部分都是只有在讲棋，然后比较没有在讲我的个人的故事。那是有一次小船那时候就有
在我的那个我们那个 Star 的社团里面，就小川有回我说要多讲自己的那个故事，还有表达自己的情绪跟感受，我就开始试着去往这一方面去导，所以那个人数就是后来就变很多，所以我这个月我是27加10位啦，对，总共是37位报名这个课程，对。对，那为什么会27加10？因为10是那个过去的旧的那个订阅制的，然后他要再报名这样子，所以就是我说27加10，对，大致上是这样。那所以我就认为那个黄金用户调查表它的是根啊，有这个根之后，那后续才好做事这样子。对。我觉得分享太棒了。那时候小川跟我讲完之后，我自己就开始在练。然后，而且我觉得这个练很需要一种情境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这一阵子是最少看剧的时候，就是我只要一看剧，那个脑袋的那个整个思路就会整个占用到你的那个思考的时间，就是这个时候就是变成你只能全神贯注在，就是你要回忆到你过去的学期的经历，然后怎么跟学员分享你的过去的经历什么的，这个都是很需要你的那个大脑的一个精神力，然后呢去灌注在这个故事里面的。对，我那时候才知道说，哦，原来我过去都没有一直听他们的话，我就是一直想着我的定位是不够这样子。是的，是的，所以这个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就设计的是比 S 放在最一开始。很多人觉得就自己我已经知道我的定位了，或者我已经知道我课程要做什么，其实不是这样的。这个是所有生意的一个根基。对，就是如果你知道的越多，就连我们现在就是毫不客气的，怎么说，毫不掩饰的说，我们现在也在每天思索这件事情。是。我们每天都在优化思索，然后下一步内容应该怎么做，就无一例外的都是以产品为导向，以用户为导向。对。所以其实，在课程这里面，产品思维和用户思维同样重要。特别是用户思维，用户应该这么说，你没有用户思维，你就没办法获客也是跟大家说的，你没有用户思维没办法获客。但是呢，你获客了之后，你要用产品交付嘛？那如果你的产品实在太烂，你也没有办法谋求一个可持续、长期的一个发展。那时候你又要把产品优化好，但肯定是用户思维在先，产品思维在后。对，相辅相成。那非常感谢GoGo现场，之后对，欢迎在社团继续分享。我觉得你这故事太棒了，我听得很有共鸣啊，真的。对，好，没问题。加油。